Hello， 大家好，我是文杰，欢迎来到 MIDI Tools 电脑音乐自习室。今天给大家分享一套由 NI 公司官方出品的 Kontakt 格式音色库 Session Percussion Nest， 我们称它为演奏会打击乐手。这是一套 NI 公司演奏会系列中的小打类音色库，包括手鼓、沙锤、摇铃、三角铁等等58种小打类乐器，内置了2000多个专业的节奏模板，以及每种乐器的各种演奏技巧单独击打音色和滚奏样本，可以在我们的编曲过程中快速提供专业且高质量的打击乐声部。在 Kontakt 中加载这套音色库之后，会看到默认的主界面，这里显示了可进行合奏的5个乐器声部，以及每个声部对应的乐器图形。除了默认的主界面以外，还可以通过底部的界面切换按钮切换到用于对节奏模板进行修改的编辑器界面，以及用于对5个声部进行混音调节的混音台界面。在主界面中，最为直观的是界面中的5个抽象乐器图形，代表合奏的5个声部。您可以把这些声部看作是5个乐手，每个乐手演奏一种乐器，这样就形成了一个由5个人组成的打击乐团。每个乐手都用不同的颜色来代表，并且单独占据一个8度的键位。第一个乐手是红色的，其所在8度是 C1 组。第二个乐手是绿色的，所在8度是 C2 组。第三个乐手是蓝色的，所在8度是 C3 组。第四个乐手是黄色的，所在8度是 C4 组。第5个乐手是紫色的，所在8度是 C5 组。这5个8度中，每个8度的 C 到 E 这5个键位可以用来触发5种不同的节奏模板。直接填写对应的音符，即可回放出完整的节奏。F 到 B 这7个键位是每个乐器的单独演奏技法，其中 F 到 A 这5个键位可以触发不同技法的单独击打样本。声 A 和 B 这2个键位可以触发不同的滚奏技法。我们可以通过分别编写每个8度中的 C 到 E 的键位来分别触发不同乐器的节奏模板，也可以通过编写每个8度中 F 到 B 的键位来创建出自己需要的节奏型，或者是将自动节奏键位与单独演奏的键位相互结合使用，来创建出更为复杂的打击乐节奏型。另外，还可以直接通过 C0 组这个8度中的键位来同时触发所有5个8度中对应的键位。C0 到 E0 这5个键位可以同时触发每个乐手对应键位上的节奏，产生合奏效果。F0 到 B0 这7个键位可以同时触发每个乐手对应的单独技法演奏样本。这套音色库中内置了大量的乐器合奏预设，在界面的左上角显示了当前合奏预设的名称。单击这个名称会打开合奏预设浏览器，浏览器的左侧是预设分类筛选标签，右侧是对预设的筛选结果。在左侧的筛选标签中，我们可以指定各种乐器分类、演奏的音乐风格以及不同的演奏技巧，这里包含了用手演奏的、鼓棒演奏的、鼓刷演奏的，以及仅限低频乐器或仅限高频乐器。这些条件可以通过在名称上单击鼠标左键来将其选定，再次单击可以将其取消。另外，还可以在上方指定要进行合奏的乐手数量，
最多为5个。当我们在左侧选择各种条件进行筛选时，右侧的筛选结果列表会实时显示出与我们所选条件相匹配的结果。单击某个合奏预设的名称，可以对音色和节奏模板进行试听。再次单击可以停止试听。名称的左侧是收藏图标，对于比较喜欢的预设，可以通过单击此标志将其添加到收藏夹。激活顶部的收藏图标，可以只显示我们收藏过的预设，取消激活则显示所有预设。预设名称列标题这里还有个排序选择按钮，默认是按照预设的 ID 进行排序的。单击这个标志可以切换到按手写字母进行排序，再次单击可以返回到按 ID 进行排序。右侧还显示了速度列，代表此预设中的节奏模板最佳的回放速度。在右侧是合奏预设中的乐手数量，这两个列都可以通过单击列标题旁边的三角形标志按钮来进行排序。最右侧会显示出原厂预设的总数量，以及与当前筛选条件相匹配的预设数量。要想取消所有筛选条件，可以单击顶部的刷新按钮，这会取消掉所有已经选择的筛选条件，并在筛选结果列表中显示出所有的合奏预设。当选中某个合奏预设时，除了可以进行试听以外， Kontakt 还会将这个预设临时加载到内存，便于我们直接在 MIDI 键盘上演奏，或者是播放宿主软件中已经编写好的歌曲音符，来一起播放试听。觉得满意，可以单击右上方的对勾按钮，确定加载并返回到主界面。如果觉得还是原先的音色和节奏比较合适，也可以单击右上方的关闭按钮，关闭这个合奏预设浏览器，并将音色返回到我们之前的状态，不做任何更改。另外，双击某个预设的名称，也可以直接进行加载，并返回到主界面。在合奏预设名称的左侧是预设浏览按钮，向左箭头标志的按钮可以用来加载合奏预设中的上一个预设，向右箭头标志的按钮可以用来加载合奏预设中的下一个预设。最左侧是一个随机按钮，单击此按钮可以随机加载某个合奏预设。除了一次性加载5个乐手的合奏预设以外，我们也可以单独更改每个乐手所演奏的乐器。在每个乐手的键位图形下方都会显示当前已加载的乐器名称。如果某个乐手当前是空白的，没有加载任何乐器，则底部会显示出一个加号。单击乐手键位图形底部的加号，或者单击某个乐器名称，可以显示出当前乐手的乐器浏览窗口。如果当前是在主界面中的话，也可以通过单击界面中的乐器图形来打开乐器浏览窗口。为了分辨当前这个浏览窗口是针对哪个乐手的，浏览器左侧会用和乐手相同的颜色来进行显示。这里以抽象图形的方式列出了所有可选的乐器，当前选中的乐器会有一个高亮的边框。右侧是演奏技巧筛选条件，例如用手击打、鼓棒击打，或者是鼓刷击打。当然，不是所有乐器都包含每种击打方法的。最右侧是筛选结果列表，列出了与当前所选筛选条件相匹配的乐器预设。每种乐器都至少有4种变化，按 A、B、C、D 进行了标注。单击某个乐器预设可以进行试听。
再次单击可以停止试听。如果这个乐手的八度我们用不到，或者想卸载这个八度中的乐器，可以选择筛选结果列表顶部的 None， 也就是无，就会清空当前乐手所在八度中的样本，这可以节省一部分的内存占用。选中的预设也会临时加载到内存，便于我们在 MIDI 键盘上直接进行演奏，或播放宿主软件中已编写好的 MIDI 音符来和歌曲一起进行试听。觉得满意可以双击预设名称进行加载，并自动关闭这个乐器浏览窗口，或者是选中预设后单击右上角的对勾标志按钮来进行加载。如果觉得还是原来的音色比较满意，也可以直接单击右上方的关闭按钮，返回到之前加载的音色状态，并关闭这个乐器浏览窗口。在每个已加载乐器的乐手八度键位图形下方，除了会显示当前已加载的乐器名称以外，还会显示当前乐器中所选择的变化。单击这个变化的名称，也可以打开乐器浏览窗口，或者单击变化名称左侧的左方向箭头来加载上一个乐器变化，或单击右侧的右方向箭头按钮来加载下一个乐器变化。在界面的左侧有两个可调参数，第一个是整体的演奏力度，这个参数已经分配给了弯音轮控制器，因此我们可以使用 MIDI 键盘上的弯音轮来实时控制这个参数，或者在宿主软件中通过编写 Pitch Bend 控制器信息来控制这个参数。当这个参数在中间时，代表所有键位上的演奏力度都是原始力度。提升这个参数则会在原基础上提升演奏力度，让整体显得更加富有激情。降低这个参数则会在原始基础上降低演奏力度，让整体显得更为平静。第二个是滚奏力度，这个参数已经分配给了调制轮控制器，也就是1号控制器。这个参数可以用来控制所有乐手八度中 B 键位所触发的滚奏技法的演奏力度。提升这个参数则会增大演奏力度，降低这个参数则会减小演奏力度。在所有八度中，降 B 键位所触发的滚奏力度不会受到这个参数的影响，而是根据我们触发键位时的音符力度来变化。在八度键位图形的右侧还有3个参数，第一个是人性化参数，单击此参数会看到实际参数值，默认是100%。提升这个参数值会为所有乐手八度中的节奏模板内部音符添加随机的节拍变化，从而增加整体的人性化色彩。减少这个参数值会对所有节奏模板中的音符按调整程度进行节拍量化。如果调整到最小，则代表所有自动节奏中的音符都是与节拍精确对齐的。这虽然会让所有声部的节奏都非常正确，但也会显得略微有些死板。第二个参数是摇摆程度，用来将节奏中的弱拍音符进行延后，从而让节奏产生摇摆感。在下方还可以选择是对弱拍上的16分音符进行处理，还是对8分音符进行处理。第三个参数是偏移量，作用是将所有乐手八度中的节奏模板内部音符进行整体的节拍偏移处理，可调范围是-80到正80，单位是 ticks。一个16分音符的长度是240个 ticks，
那么80个 ticks 就相当于一个64到32分音符之间的长度。这些参数都可以通过按住 Ctrl 键在单击的方式来恢复到默认值。在界面的顶部右上方还有一些功能，首先是一个演奏技巧过滤功能，在左右两侧分别提供了可拖拽的过滤手柄。向右拖拽左侧的这个手柄，可以将整体节奏中的低音音符进行过滤；向左拖拽右侧的这个手柄，可以将整体节奏中的高音音符进行过滤。这个功能可以用来防止小打节奏与我们歌曲中的其他声部产生冲突。例如，假设我们的歌曲中有比较明确的底鼓节奏，而当前的小打节奏中也有很明显的低音鼓节奏，那么这两者之间就很可能产生冲突，造成歌曲中原本的底鼓音符律动变得模糊。此时就可以适当调整左侧的这个手柄，将打击乐中的低音音符过滤掉一些，从而让歌曲本身的底鼓更为清晰。右侧的高音过滤也是相同的道理，并且我们还可以使用 MIDI 控制器来对这两个过滤手柄进行控制。左侧的低音过滤可以使用89号 MIDI 控制器进行控制，右侧的高音过滤可以使用90号控制器来进行控制。这样，即使是在歌曲播放过程中，也可以实时调整对低音音符和高音音符的过滤，从而让小打声部可以在歌曲的任何段落中都能够很好的融合到歌曲中。在我们设定了演奏技巧过滤以及人性化、摇摆程度或偏移量之后，此时如果选择其他的合奏预设，则所选预设中的设置默认会替换掉我们自己的设置。如果想要加载合奏预设时不影响到我们自己的参数设置，可以激活技巧过滤这里的锁头标志，将其锁定，以及右下方这3个参数上方的锁定标志，将其锁定。这样在加载合奏预设时就不会更改我们自己的参数设置了。过滤器的右侧是全局试听按钮，激活后会自动播放所有8度中选定键位的节奏模板，便于我们对整体进行试听。试听的键位会在界面中高亮起来，单击界面中的某个键位也会将所有8度同步切换到对应的键位。再次单击这个试听按钮可以停止试听。在我们单击图形界面中的键位时，可以看到主界面会自动切换到当前键位所对应的节奏模板编辑器界面。稍后我们再详细介绍这个编辑器中的功能。试听按钮的右侧是 MIDI 跟随功能按钮，激活这个按钮后，当前的节奏模板编辑器会自动根据我们演奏的 MIDI 音符进行切换。此功能只有在当前界面是节奏模板编辑器时才有效。另外，需要注意的是，这种界面自动的切换会消耗更多的 CPU， 因此，如果您准备关闭 Kontakt 界面，或者是没有界面切换显示需求的话，应该先关闭这个 MIDI 跟随功能，因为即使关闭了 Kontakt 界面，这个功能在后台也会根据我们演奏的 MIDI 音符来不停地进行判断和执行，这样会消耗掉一些不必要的 CPU 性能。再次单击这个按钮，则可以关闭 MIDI 跟随功能。最右侧是帮助按钮，单击此按钮会显示出一些帮助提示信息，这里描述了应该如何对这套音色库进行演奏。这些描述是英文的，我做了一个汉化。有需要的朋友可以现在暂停视频，截图保存，以便以后随时查看。
单击右上方的关闭按钮，或再次单击帮助按钮，可以关闭帮助信息窗口。好，这一节就先到这里。下一节我们来了解有关节奏模板的选择与编辑功能。如果您喜欢我的频道，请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我每一期的内容更新了。感谢您的支持，我们下个视频再见。